大家好，我是阿忠，你的社区药剂师。我在pharmacy呢，时常会遇到很多顾客问我这个问题：阿忠啊，为什么我的咳嗽这样久还不能好？我吃了很多种药，看了很多医生，都还是不能好。今天就让我阿壮来为你们一一解答。当我们得了喉咙痛跟发烧的时候呢，通常是由病菌，也就是 virus 所引起的。这些病菌的感染呢，会造成我们的喉咙跟支气管发炎，从而导致喉咙痛。在这样的情况下呢，我们就可能会出现咳嗽。咳嗽呢，是我们身体一个尝试把病菌和有害物质排出的一个反应。照理来说呢，当我们已经不再有喉咙痛和发烧的时候，也就是说，我们已经完全从病菌感染中康复过来之后，理应来说呢，我们应该不会再咳嗽了。但是呢，咳嗽这个症状呢，往往会持续好几个星期，有时长达几个月，也就是我们华人所说的百日。这是因为病菌感染所造成的支气管发炎和刺激呢，往往不会马上的消除，会造成我们就算在没有痰的状况下，也会持续的咳嗽。总结来说，就算你的喉咙痛和发烧已经好了，你还会持续的咳上好几个星期到几个月，这是再正常不过的。今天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我将会为你们带来更多关于健康和药物的小知识。